道的同事们，向今天赶来参加展览开幕式的台湾的各位嘉宾、同仁和同胞们表示最热烈的欢迎和最衷心的感谢。徐州市是一座具有5000多年历史的文化名城，古代成为中华大地九州之一，也是汉代开国皇帝沛公刘邦的故乡。从古到今，历代先民们不但为我们打造了一座幅员辽阔、美丽富饶、交通便利、风光宜人的国内较大城市，而且历朝历代在这片国土上相继涌现了一大批优秀的享誉海外的艺术大家和文化名流，交流发展。我们赴台举办这次书画说明展，在这次展览作品中，大家可以看到的是，是以当代徐州籍老中青书画家的作品为主题。在这些作品中，既体现了腾腾画派北胸南秀、苍茫遒劲的独特艺术风格，而又展示了各自在深入吸收传统精华和锐意创新的过程中所付出的努力及所取得的艺术效果。然而，由于种种条件所限，在展出的作品中可能还存在着这样或那样的缺点或不足，敬请前来观展的各位嘉宾同道不吝赐教。最后再次感谢。我特别同各位说的，这次来展览，我相信大家都非常有心得，但最重要的意义是让我们两岸的同胞认识中华文化，认识中华文化的主流。我觉得我们中华文化从春秋战国开始，真正的以儒家思想为中国文化主流的，从汉朝开始。汉朝在我们中国的历史上，可以说我们是汉唐盛世，这是今天我们中国能够成为世界上的一个强权的一个根本。我就所谓强权，中国传统文化的强权，我们不是欺负别人，我们是帮助别人。所以孙中山先生的民族主义强调的就是济弱扶穷。今天我们中华民族站起来了，但是世界上很多弱小的贫苦的民众，还要等待我们能够这个是，所以我们这个文化是世界大同。这个世界大同啊，我觉得只有我们中华民族能做世界大同的领头羊。中国这两个字究竟起源于什么时候，我不大很清楚。但是我最近因为叫我的孙子，要叫他们他们虽然是读现代的学校，但是我特别要求他们读中国文化的这个《大学中文文字梦之史记》这个摘要，我自己叫他们读摘要，不要他们背诵。最近只是我自己看到，实际上司马迁写这个《孔子世家传》，他里面提到中国，所以中国，我们作为一个中国人要知道，中国这是一个不仅是现在的区域地域的广袤，
更重要的是历史的深远。我们汉朝到现在是2000多年，2000年，啊，这个所以汉朝不是汉国，唐朝也不是唐国，宋朝也不是宋国，汉朝是中国的汉朝，中国的唐朝，所以中国，我们觉得每一个人要自己认为，炎黄子孙都认为做中国人的光荣。中国人的这个是一个这个我们在历史上大家清朝是中国的清朝，明朝是中国的明朝，所以我觉得今天任何一个政府的政权的改变，在中华文化的传统上，中国永远就是中国，中国是一个伟大的国家，台湾当然是中国的一部分，台湾是中华民族一个可以说最勇敢最富有冒险精神也最富有创新的观念，所以我们在近代的史上台湾同胞，我们很多地方做了领头羊，无论是经济、政治，所以我觉得我个人的艺术是可以说是外行，但是我觉得这是展览，对于传承中华传统文化，融合两岸年轻时代。对中华文化的认同，对中国与中华民族的认同，应该有很重大的影响。所以我希望这种展览可以说能够两岸文化的交流越多越好。我做这一次的展览，这一次的交流就是圆满成功，谢谢大家。到台北来举行这个西周美术红尘画派的这样一个那么作品展，那我想今天来的艺术家啊，我特别在会前了解一下，来的就有几十位，每一位都是大师。那么台湾今天来参与这个盛会的也都是大师级的，那我相信呢，两岸透过这样一个艺术文化的交流，一定可以使我们中华文化的传承跟发扬光大的，那么有更大的这个成就。那么两岸事实上一定要优势互补，相互提升，才能够真正使我们中华文化的软实力啊，做一个充分的展现。那么今天的这样一个那么画展，那么作品展，那么真是把我们西周那么累积下来的文化的软实力。那么刚才我想我们的王台理事长已经把这个西周当时这个艺术人文荟萃。那么这样的一个成就，刚才说明的原因，那么他也是非常专业，那我就没有什么太多的补充。那么祝福今天的这个画展顺利圆满成功。